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订阅。冬天天气很干燥，容易引发咽喉干痒、咳嗽，这个时候养肺变得特别重要。特别是特殊时期，肺部作为人体重要的器官，除了呼吸功能以外，还是人体重要的造血器官。幸运的是，我们发现了一种被称为超级润肺丸，它不仅可以润肺止咳，还可以润肺下气、清热止咳，清除肺部痰液和垃圾毒素。它在各市场、超市都常见，价格实惠，被誉为人人吃得起的平民养肺丸。对于我们大多数人来说，不懂得吃那就亏大啦，那就是山药。山药和它搭配在一起，好吃又神奇。每周吃一次，清除肺部痰液和垃圾毒素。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冬天天气很干燥，容易导致皮肤干燥、喉咙干痒、咳嗽等症状，而山药中含有丰富的莲叶质和淀粉，能够润泽我们的肌肤，起到滋阴、润肺等作用。同时，山药的膳食纤维可以帮助调节肠道功能，缓解秋季引起的便秘问题。山药具有很好的清肺、润肺等作用。现代医学研究表明，山药中的莲叶质含有多种消化酵素，能够帮助肺部排出痰液和毒素，对于缓解咳嗽、痰多、喉咙干痒等症状有特别好的效果。此外，山药中的多种营养物质还能够提高肺部免疫功能，有效地预防肺部疾病、咳嗽等作用。山药中的丰富蛋白质、维生素、矿物质，这些营养物质能够帮助人体提高免疫力，增强抗病能力，特别是对于老年人、儿童，经常吃能够有效地增强免疫力，有效地预防感冒、咳嗽等肺部疾病。山药去皮的时候注意，皮肤容易过敏的人一定要戴上手套，否则会让我们的手特别的痒。去皮的山药，我们把它切成滚刀块。接下来准备一小块的苹果。苹果素来有水果之王的美誉，它不仅口感清甜、爽脆又多汁，还富含多种对身体有益的营养成分。苹果中富含的膳食纤维、维生素 C、钾等多种营养物，不仅能够帮助维持肠道健康，还有助于调节血糖、血脂、血压。此外，苹果中的多酚、黄酮类物质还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。苹果除了生吃，还可以煮着吃，是一种非常好的养生方法。不仅能够保留营养，还能够使我们的脸色红润、睡眠充足。最重要的是，还有助于清新和润肺，能够有效地对抗冬季干燥带来的肺部不适。苹果和它们搭配在一起，堪称是天然的止咳方，不仅简单，而且软糯又好吃，能够有效地滋润我们的肺部，达到祛痰和止咳的作用。苹果呢，千万不要去皮，把它清洗干净，果核一定要去除，因为果核含有微毒氢氰酸，如果不去，容易导致头晕。去除干净，吃得更健康、更放心。然后把它切成像这样的块状。接下来准备10克的陈皮。陈皮味辛、温、苦，归脾肺经，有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的作用。研究发现，陈皮对于我们的肺部粘液以及污染物排出有很显著的提升效果，同时又能够改善我们的肺部环境。它里面含有一种成分叫做柠檬烯，能够刺激我们的支气管，可以帮助大家更好的祛痰平喘，在一定程度上也能排出我们肺部的毒素，以肺气。很多老年朋友长期吸烟，肺部有很多的问题，一到冬季就感觉总是咳不完的痰，那么建议你陈皮水要喝起来，这个时候很容易引起肺炎，建议大家一定要多喝陈皮水。
搭配一些生姜或者是萝卜一起煮的话，能够起到更好的清除肺毒的作用，让自己的肺功能越来越强大，能够有效的滋润我们的肺部，达到润肺止咳、理气化痰的作用。老一辈的人经常这样说，一两陈皮一两斤，化痰止咳就看陈皮啦。虽然这种说法看似夸大其词，但陈皮确实是有着非凡的实力。接下来加入一小块的甘草，甘草很多人都是喜欢泡茶的时候加入一片，味道甘甘甜甜。经常饮用甘草茶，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、清热解毒的效果，对于缓解咳嗽、喉咙肿痛等症状有非常不错的作用。甘草作为一种具有极高药用价值的草药，它的性质比较独特，使用方法多样，无论作为药材还是美食调料，甘草都发出了它独特的魅力。因此建议大家在生活中多了解一下甘草的知识，尤其是冬季天气干燥，容易引起喉咙不适、咳嗽、感冒等季节，一定要多吃甘草，用来泡水喝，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的作用，能够缓解因为寒冷天气引起的喉咙干燥。将甘草搭配一些陈皮泡水喝，具有很好的滋润效果，也可以用来炖汤，不仅能改善痰液症状，还有助于清肺润燥，使我们的呼吸道更加的顺畅。然后加入5克的枸杞，再用清水将它们淘洗干净。枸杞泡水喝不仅有清肝明目的作用，还有一定的润肺作用，特别适合因为肺燥引起的咳嗽、干咳、无痰的人群。中医的理论认为，血液的滋养对人体的健康至关重要，而枸杞能补血，调理气血不足，改善血虚引起的倦怠、头晕等症状。清洗干净后控水捞出，直接放入锅中，加入500毫升的清水，先将它们用大火煮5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5分钟后，把山药和苹果也加进来，再加入1小勺的冰糖，稍微搅匀一下，盖上盖子，继续用中火将它们再煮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一款非常好喝的苹果山药汤就煮好啦，吃起来软软糯糯，尤其是在冬天，我们可以多煮给家人喝，特别是家里有老人或者孩子的，每周至少煮1次来喝，有效的起到养肺、清肺热、润肺止咳，有效的预防感冒、咳嗽等症状，让我们的肺部干净，呼吸顺畅，整个人都舒舒服服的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